佛教，今天跟大家介绍这个冰宝十二公升的活虾头。OK， 它是我们 MIT， 也是我们台湾的骄傲。这个大家都知道，耳熟能详的冰宝冰箱。哦，打气孔在这边，打气的挂在这边。OK， 重点是健人号今天要介绍的是，它是套组型的。哦，它除了有这个零件小零件盒以外呢，背带以外呢，我们拿开来仔细看，它里面多了一个我们 MIT 哦。我先讲啊，这个也是台湾制造的白铁手工焊出来、手工仿制的白铁虾龙网。哦，白铁虾龙网。然后为了要让活虾的寿命更长，哦，往往呢我们打气时都是在这边，然后虾子都被打到这边来，哦，然后呢它们都附着在网子上面。以外呢，我们打气时我们把它加长，让它分开两边，然后呢这边的宽度大概是一根手指头，前面的宽度呢大概是半根手指头，不外乎都是让我们的虾子可以完完全全它的小触角可以直接在这个网子上面做一个休息歇息的一个动作，增加它的寿命。好，哦，然后呢你们会说，这样那我只要买这个框是多少钱？ OK， 那这个框它就是850块，因为这都是纯手工焊出来之后，然后再加气泡时再编织网子出来的，没有这么简单的。好，哦，然后呢如果说再加上这一颗冰箱呢，它只要花你1400块。好，哦，那我们会委外的这个卖场也会同步，如果有需要的赶快下订购。哦，那我们已经在制作了，这个就是我们最新的一个产品，不外乎就是在重新再一次奠定活虾桶的概念。那如果说我们的介绍你们不嫌弃，如果喜欢的话，你都可以点个关注，点个爱心，点个赞。 OK， 感谢你。